哎，我的血斑不见了，我心里顿时咯噔一下，脑海中冒出不好的念头，该不会是没盖好盖子跳缸了吧？这盖子可是盖得严严实实的呀，那我的鱼呢？哦，想起来了，昨天已经把它出给同城的鱼友了，还以为是跳缸了呢，真的是虚惊一场。这怎么有个箱子？原来是我新买的血斑到了，那就看一下这次买的血斑品相怎么样吧。这条血斑花了88，尺寸在10左右，有瑕疵，上方断了一根骨，估计得花1个月的时间才能恢复。新鱼到家，先过水温。哎呦，这状态可以啊，这么活跃，看这个样子是不会出现趴缸的情况。哇，入缸就鼓腮，有点凶啊！大家看看88买的这条血斑品相怎么样？就这宽边，这大火尾，红边红的鲜艳夺目，下方还有2处变异，这颜色简直是绝了！我去，居然还咬缸了！我这不是相当捡了个大漏吗？就这状态，简直是要起飞呀！不得不说，这条血斑是真的凶啊！